小伙伴们，欢迎来到樱桃说电影。今天带给大家一部细思极恐的短片《就一次》。厨房里，女人正在切菜，脸上洋溢着笑容，只是她左手没有了无名指。丈夫则在一旁安静地看着报纸，仔细看去，我们就会发现她也缺了两根手指。画面来到屋子外面，小女孩正在跳绳，看起来十分可爱。跳着跳着，他突然停了下来，回过头往身后看去，原来是卖雪糕的车过来了。女孩似乎有什么难言之隐，表情很挣扎，但是她又太想吃雪糕了，于是飞快地跑回家，趴在一旁向母亲撒娇。母亲笑了笑，并没有理会她。女孩什么话都没有说，只是一次又一次地拽着母亲的衣角乞求。母亲抵不住女孩的苦苦央求，宠溺地捏了捏女孩的脸蛋，拿着刀将女孩绑头发的发带割断。女孩则很熟练地把发带系在了母亲的小拇指上。看来这种事情已经不是第一次发生了。母亲随即切掉了自己的小拇指，女孩都顾不上擦掉脸上的鲜血，拿起母亲的手指转身跑了出去。丈夫对此依旧毫无反应。雪糕车还在门外停着，女孩满心欢喜地把手指交给售货员。售货员小心翼翼地将手指泡在了玻璃罐里，拿出一根雪糕递给了女孩。女孩在路边吃得异常满足，内心很平静。女孩还有个妹妹，看到姐姐有雪糕吃，也跑来跟母亲撒娇。然后我们就看到许多小孩拿着大人的手指，在雪糕车后面排起了长队，妹妹也如愿以偿地吃到了雪糕。影片完。这是一部讽刺现实的短片，父母对子女无底线的溺爱，子女对父母无休止的索取，着实让人反思。影片通过血腥的方式来表达父母对子女无私的爱，虽然略显夸张，但又一点都不夸张。当我们一次又一次向父母索取的时候，不就像在慢慢索要他们的生命吗？父母给了我们力所能及所有最好的东西，可是我们又给了他们什么？父母做过让你们最感动的事情是什么呢？欢迎在下方评论留言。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点关注哦，下期再见。